今天收入534，给你们看看我的配料，我真的累死又热。我这车子太矮了，明天去升级成2米高的。每次和客人说话都要弯个腰，要不然听不清楚。果然，只有在实践中才能发现问题。明天又要花钱去升级车子了。给你们看一下抚琴夜市8点钟的人流。一时我不懂进退，现实难道会和理想作对？我输得毫无防备，牵手对齐。现在是抚琴夜市9点半的人流。我现在可以同时烤5张手皮，靠的就是我的观察力，时间、火候都不能错。你说这天下的乌鸦，它是一把黑，地上的蛤蟆自提来的一大堆。你说学派的影子都得沾点黑，谁的心里没有鬼？说这天下的乌鸦，它是一把黑，手上的马是叽叽喳喳乱多嘴。你说花开的赞美，它都得枯萎，谁会心甘说没有亏？我一个人从南走到北，喝的是道，针锋相对。你说这天下的乌鸦，它是一把黑，地上的。这个天气烤烧皮，真的热死了。